西方为何如此忌惮中国？只因七年前一场意外暴露了中国的真正实力。在七年前，我国海军竟同时派出三艘战舰前往也门，干了一件连米国都办不到的大事。这次的特殊行动让一直都很低调的中国暴露了实力。那么七年前究竟发生了什么？我国军人又做了哪些可歌可泣的壮举？今天为您讲述关于也门撤侨的那段传奇岁月。也门位于红海东岸，是一个常年战乱的国家，属于典型的热带沙漠气候，炎热且干旱。也门虽然拥有着丰富的石油资源，但它的经济却相对落后，普通人每天只有约6美元的收入。除了贫穷之外，部分人还被毒品所侵害。我国与也门有着深厚的友谊，为了帮助也门，早在上世纪90年代初便派出医疗队去给当地人看病，后来又安排了很多的工程师和建筑工人帮他们修建道路。然而一起突如其来的变故令这些援助人员陷入危机之中。2015年，也门这个国家变得动荡起来，各方势力趁机大肆活动，为了争抢地盘而明争暗斗。与此同时，他的邻国也蠢蠢欲动。在3月26日，沙特和埃及、约旦等国组成联合军队对也门发动攻击。沙特派出数架战斗机展开了长达1个月的空袭，当地的武装组织难以抗衡，只能向其他国家求援。如此一来，便有更多的国家卷入其中，局势也变得错综复杂。虽然说也门常年战乱，但是这次的战争比以往更激烈，炮弹轰鸣，烟硝弥漫，房屋建筑被炸成了废墟，多方势力都在角逐，场面混乱不堪。面对这种棘手的状况，全球数十个国家采取了紧急措施，英国、法国、德国等国家纷纷关闭了使馆，并要求本国公民撤离也门。可是也门境内所有的机场已经关闭，港口的轮船停运，就连普通的公路也有武装人员把守，想要安全撤离也门绝非容易的事情。很多国家的民众根本无法撤离，他们被困在也门，缺少食物，也没有武器可以自保，整天都在恐惧中。当民众的生命得不到保障时，各个国家有不同的做法，其中米国的所作所为最值得一提。冲突爆发没多久，米国就关闭了大使馆，然后在3月的下旬，米国驻扎也门的特种部队成员搭乘飞机从阿麦德空军基地撤离。可是对于那些普通的米国民众，却在4月6日承认无法帮助他们撤离，希望他们能够乘坐外国的船只离开。但是我国的做法却跟他们完全不同，为了保护我国同胞的安全，决定派出军舰将留置的人员全部接回家。得到命令之后，海军立即组织临沂舰、潍坊舰、微山湖舰向着亚丁湾海域行驶。海军战士们不辞辛苦，在最短的时间内完成了一切准备工作，甚至晚上都没有休息，连夜出发。说来也巧，那时候临沂舰恰在亚丁湾附近海域执行护航任务，那里的海盗猖獗，过往的货船经常遭到海盗的侵扰，因此需要军舰护卫。接到紧急任务后，临沂舰暂停了护航的任务，并且全速向也门行驶。短短8个小时后，临沂舰已经停泊在了亚丁港。临沂舰属于排水量4300吨的护卫舰，安装有威力巨大的舰炮和多管导弹发射器，偌大的舰体给人满满的安全感。舰上的海军战士同样是装备精良。就在登陆后不久，便发现了一枚炮弹在港口附近爆炸，紧接着枪声和炮声持续不断，海军战士立即进入战备状态，全部荷枪实弹，严阵以待。并且为了应对突发状况，临沂舰附近的近防炮已经处于就绪状态，它的火力极其凶猛，能给予敌军严厉的打击。战士们又在港口附近拉起了警戒线，又树立起一块警戒牌，上面用中英两种文字霸气地写了一段话：这里是中国海军安全区，请勿靠近。不仅仅是海军战士，随行的还有一些医生，如果有同胞不幸受伤，就能立即进行治疗。另一边，我国的大使馆同样做出了很多工作。爆发冲突后，使馆人员迅速联系了在医院里或者建筑工地上工作的中国同胞，并嘱咐他们不要四处乱跑，最好躲在地下室里。临沂舰靠岸后，又迅速组织同胞们乘坐大巴车有序地撤离。需要撤离的人员很多，所以只能分为2批次撤离，又以妇女和小孩先行。对于暂时无法撤离的，使馆人员极力安抚他们的情绪。可是当时的情况远比想象的更危急，当地武装力量相互开火，爆炸声不绝于耳。为了防止被误伤，于是使馆人员给大巴车全部挂上了5星红旗。电影《战狼2》里就有这么一段情节，主角高举着红旗穿过了战区。这并非是夸张，撤离过程中当地人看见5星红旗后非常配合，大巴车经过了9个检查站，没有受到丝毫的阻拦，一路畅通无阻。就这样，当其他国家的人还在担惊受怕时，
我国同胞已经踏上了回家的路。平安来到港口，在海军战士的帮扶下，相继登上了临沂舰。军舰上还挂着“祖国派军舰接亲人们回家”的标语，很多人看到后顿时热泪盈眶，为自己是一名中国人而感到自豪，同时也在为我国海军的强大的实力而感到自豪。在当时，港口挤满了其他国家的人，他们挤破了头想乘上我国的军舰，甚至有一些富豪愿意花大价钱来买一张船票。最后，临沂舰承载着122名中国公民和2名外国的技术专家，经过8小时的高速航行，横跨了亚丁湾，抵达了非洲东部的吉布提港，再通过飞机回到了国内。在临沂舰之后，潍坊舰和微山湖舰也很快抵达了也门的荷台达港口，进行第二批的撤侨行动。3月30日，第二批的400多人顺利乘上了军舰，脱离了险境。可是，当微山湖舰准备返航时，突然收到消息，在索科特拉岛上仍然有7名同胞被困，因此微山湖舰立即调转方向，朝着索科特拉岛行驶。这7名同胞是医护人员，在给当地人治病，因为有个病人患了急性病，要及时医治，所以这7名医护人员没能及时撤离。我国并没有丢下他们不管，特意吩咐微山湖舰将7名医护人员接回来。至此，被困在也门的所有人员全部成功撤离。我国的撤侨工作计划得非常周全，不仅仅派出3艘军舰，而且在后勤方面也准备充足，被困同胞登上战舰就能吃上热腾腾的菜肴。因为战乱的缘故，当地的物品供应中断，很多人都只能饿肚子，这一碗家乡的饭菜令他们百感交集。除此之外，因为军舰上的床位有限，所以海军战士们主动抱着被褥在地板上睡觉，把床铺让给了同胞。在大海上航行非常颠簸，睡在地板上非常难受，但伟大的战士们没有丝毫的怨言。除此之外，又对他们进行了心理辅导，帮助他们摆脱战争的阴影。不过在撤侨行动中也发生了一些有趣的事，当时港口等待撤离的人非常多，他们也想跟着我国军舰离开。其中一些来自东亚国家的人，他们的肤色容貌跟我国基本没有差别，并且部分韩国人和日本人也会讲一些中文，所以无法辨别他们的真实身份。为了能够让全部的中国同胞能顺利回家，于是安排同胞高唱国歌，想要登上军舰就要用唱国歌来证明自己的身份。虽然某些外国人能讲中文，但是却不会唱我们的国歌，他们假冒身份的举动立即被拆穿了。最后，在一片慷慨激昂的歌声中，500多名同胞全部被安全送回了祖国。后来，我国又受到巴铁的请求，希望我国能伸出援手，将困在也门的巴基斯坦人也撤回来。我国是富有责任感的国家。4月2日，临沂舰再度来到了亚丁港，承载着包括巴基斯坦在内的10个国家约225名侨民平安抵达吉布提港。为了感谢我国的救助工作，巴基斯坦公民手里高举着5星红旗，激动的手舞足蹈。据我国大使回忆，巴基斯坦大使在感谢电话中甚至哭出了声。据初步统计，我国共帮助176名巴基斯坦人，29名埃塞俄比亚人，其余国家20人平安撤离。也门撤侨历时9天，从战火纷飞的也门安全撤离了613名中国公民。这是我国首次武装撤侨行动，也是首次在战争背景下的国际人道主义救援。通过这次行动，证明了我国护照的含金量，无论你身在何地，只要身陷危险，祖国便是你身后强大的后盾。关于也门撤侨的辉煌故事已经讲完了，屏幕前的你有什么想法呢？或者有什么想补充的，请在评论区留言。好了，今天的分享先到这里，关注我，了解更多奇闻趣事。